燕姐，你妹好像喝多了。别在这儿睡呀，起来了。燕姐，睡。燕姐，帮你。燕姐，回房间睡了。这么说，她现在都是大姑娘了，都谈恋爱了。之前觉得那个郑淑然怪怪的，现在觉得还行，也不是什么坏人。她毕竟是大姑娘了，你都拴不住她了，你就让她折腾呗。其他可以折腾，这个不行。终于庆幸自己没有哥哥了。我可没说讨厌你啊，我也想要有个人这么管着我，惯着我。真的？真的呀，你自信一点好不好？有谁会讨厌你啊？行了，甭送了，你回去吧。那我后天直接去你家。啊，对，陪我妈吃个饭什么的。哎，我妈微信你加了吧？加上了，加上了。啊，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啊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学长，这是你的手机吗？啊，我忘了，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。那我先走了。嗯，慢走。他为什么拍我们？那想把某个美女留在手机里。算你丑。
哥，欢迎回家睡个好觉。多巴胺能让人心情变好。跑得累了，回去洗个热水澡，正好舒舒服服睡个觉。我是医生，不用你给我科普。你是个牙医，你生病了还得别人治呢。那你做我的医生。医生我不行，不过你嘛，我还是了解的。这是心病，别想得开。心病心药医，你就是我的心药。哎呀，你是我麻死了，还心药。真的，我觉得你布置的房间真的特别舒服。那不是我一个人弄的，好多都是月亮的想法。那书是谁买的？我觉得那本书挺好的，里边有好多话都写得非常好。嗯，哎，比如有一句啊，终于明白，一个人是无法抵挡所有的事情的。嗯，一朵白云的阴影，也能令人窒息。笑什么？果然从小到大，你才是我的心药。哎呀，你够了够了够了，酸死了！哎，跟你说个正经的，下周六，我妈忌日，21周年。我知道，李爸和我说了。哇塞，都21年了，我爸丧偶21年，全守着孩子过了。我倒是挺开心的，他也太苦了。我真后悔，我小时候怎么老吵吵着不要后妈呢？哎，你记不记得小哥他妈？记得，虽然总共没见过几次，每次都是他接子秋的时候。人长得漂亮，冷冷淡淡的，话很少。你怎么突然想起他了？我觉得他那个时候反悔跟我有关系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要是去相亲，我对象有个这么难搞的女儿，我也跑呀。而且那个时候，小哥已经很热情地叫老李爸爸了，他都没有反对。我当时担心他跟老李结婚以后会不会虐待我，我还自己一个人躲在被窝里偷偷哭过。你是躲在被窝里偷偷吃糖吧？甜食能让人心情变好，这是策略。行。小时候根本不懂人为什么要结婚，所以才会那么不懂事。现在好了，你们回来了，以后我们三个好好陪着爸爸们。